狗主人最好不要碰刚生产的狗狗。如果说你家狗狗是第一次做妈妈的话，那么它第一次生下来的小狗，它就会特别的紧张，特别的爱护小狗狗，所以就不想主人去碰它，只能静看狗宝宝。如果你有当着狗妈妈的面送走自己的小狗，那么它也是会对你很警惕的，因为它知道你要把小狗卖掉，所以它就会不让你碰，甚至有些狗妈妈还会咬主人。狗狗的母性过强，本能的拒绝任何人接触自己的宝宝，尤其是当突然出现的陌生人更是如此，生怕别人伤害自己的宝宝，即使是主人，狗狗也会怕你伤害它的宝宝。